我们看这一题是课本的题目，然后课本给的答案是这样。他讲135的时候呢，其实就是说在这一边它其实还有一条线，就是在这一边它其实有一条线，然后可是可能是他画错啊，还是他这边盖掉。然后这个135其实是怎样来的呢？我们可以看到的就是说在这一边我的这一个是 1， 然后过后这边是 1.5， 这边是 2， 这边是 2.5， 这边是 3， 这边 3.5， 这边是 4， 这边是 4.5， 这边 5， 然后这边 5.5， 然后这边 6， 这边是 6.5， 然后接着它这一边再上来这一边的那一条线呢是这边大概到这个4减3 7，所以在这一边的时候它其实是7。然后过后呢，我们把这一条线延长的情况之下来到后面这一边，如果我有一个减10的情况之下，假设我在这边有一个减10的话呢， OK， 减10的情况之下呢，它就在这一个地方，它就这一个是减10。所以你可以看到吗，就是说我不要完全跟课本的情况之下，你看我在减1的时候是3，然后减2的时候是5，然后减3的时候是7，所以它其实是在减1的时候是3，减2的时候是5，减3的时候是7，所以它来到减10的时候会是多少。这边我们可以想象它是 T1 T2 T3 然后到 T10， 然后减10的时候是我的 T10， 所以3是我的 A， 然后这一个 D 的时候是5减3等于2，所以我的 T10 的情况之下呢是 A 加 N 减 1D 嘛，所以它就会是等于那个A 加 N 减 1D， OK， A 加 N 减 1D， A 是3加9乘2，所以18 21，所以我的 D 这个的长度其实会是等于21。然后我们在这边可以看到，就是说它的第一条是 1 1.5 2 2.5 3 3.5 4 4.5 5 5.5 6 6.5 7 7.5，这样，所以就是说我的这一个线呢其实它是以这样的一种 sequence 来变化。然后那种 sequence 是怎样的呢？就是说我刚刚在这一边我是一开始它是 1， 然后 1.5 2 2.5 3 3.5， 然后到了最后一个其实是21，就是说我最后一条线其实是21。所以在这样的一个 sequence 里面呢，我知道我的 A 是等于 1， 然后我的 D 是 1.5 减 1 等于 0.5， 然后21是我的 TN，然后我的TN 是 A 加 N 减 1D 嘛，所以我的 E 加 N 减1乘 0.5 会是等于21，所以我的这个 E 搬过去的时候我就 N 减1乘 0.5 等于 20， OK， 然后 N 减1等于20除以 0.5， OK， 我的20除以 0.5， 20除 0.5 我拿到的是40，所以我的 N 会是等于41，简历搬过去41，所以我现在就是从1加到21，就是我的 sum of length 了咯，所以我这个时候我的 S 41，它就变成41/2 A+L， A 是多少？ A 是 1， L 是多少？ 21， OK， 所以我这一边呢就有22除21，所以是41乘11，然后我拿到的答案是451 units.